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白沙马早起来起价。有一个17岁脑性麻痹的少年兄，为花坛开始对咧行，打算要行3天，要行到北港，要祈求妈祖保庇健康。白沙马早起6点为西螺国福宫起价往北港行。真的快到了哈，直走就到北港了。未少热心的民众就惊讲，这个信众会舔会喙焦，准备咖啡机泡咖啡给因啉。谢谢。来吃西瓜。各传番麦、西瓜、金蕉，甲这香灯卡补元气。阮西瓜今仔日传到3000斤啦，啊来金蕉传这款人啊，这款的到20人啦。无啊，就将这香灯客，大家也有心，啊，阮就地方，阮就大家静静的烧出来。经过西螺吊仙宫，一个卡卡手一直带少年囡仔，引起人的注意。妈祖保佑您啦，加油！大人伫边仔底甲照顾，真虔诚的等待妈祖甲保庇。从小时候就有走了，只是说这2年走的比较久，3天，身体健康。祈求他身体健康。对呀，还有我们小朋友考试可以顺利一点。今年17岁王东奥天生地着脑性麻痹，因老爸老母当年就带伊进香，今年为花坛行到北港，估计要行3天，祈求会使平安健康。未少信众求健康，毛独身啊想要求姻缘。都没写条件，怎么争得到嘞？老师来帮你写，对，会长帮我写好了。所以是你要争男友，但是有人帮你写能力线小线咯，就对了。香灯卡也就是信众无分男女老幼，沿途陪妈祖伫行，希望有法度照心愿。